因为圣神是通晓所有人，所以一个圣神，但是呢扩散出去很多语言。咁呢个令我哋諗返起呢嗰个旧约嘅时候呢，一直嗰啲由原罪开始一直点样去离间人与人之间嘅关系呢，其中最后一个喺诺厄之前发生嘅事呢，就係、是、呢个 Tower of Babel， 巴贝尔塔。巴贝尔塔系点呀，就係调返转，原本一个语言，但因为罪呢令到佢散开咗唔同嘅语言。但係唔合一嘅散开，係敌对嘅散开，係不溝通的散開。這個看到聖神呢就治療了，將它撥亂反正回這個多的語言，仍然是多語言，但是有共通的一個聖神，就令到四散的人呢要凝聚回了。聖神就做到人做不到的事，人因為語言和想法和種種的私欲編程呢離間了我們人與人之間，團體與團體之間，国家与国家之间。但是圣神就说我是互通的，我是互通之神。我来到呢就凝聚住所有不同的语言背景、思想的人呢，我一个语言，你们一开口个个都在你口里面听到自己的语言。就是说有一种爱的圣神的炽热的超乎我们想象的超自然的能力呢，是通晓所有的。当然我们可以说是爱，爱是一个语言，但是不单止是这样， 是有一个超性的提升、就是教会的共融呢是能够超越语言，就变成这里在预告着不再是只是犹太人，是天下所有民族语言，这个福音都将会藉着圣神推散出去、驱动他们去传扬出去。